水不负一世深情，只身回望太匆匆，此生多少情与愁，只愿与你长相守。无边丝雨细如愁，朝来难与几回眸，你在哪一方停留？三风雪三日未绝，而当公主降临时骤然收敛，随即金光万道，此乃祥兆。公主龙凤之眼，贵不可言，然是凶是吉，不可妄言。如凤凰浴火，非死不能重生，他朝若得涅槃，方可凤翔九天。诸行无常，是生灭法。
生灭灭矣，寂灭为乐。大魏皇帝在平城等候梁王亲上降表，梁王，请吧。真的非要如此吗？为了大梁百姓免受干戈，儿臣愿意归顺大魏。公主，等我。君桃，你武功这么高强，怎么钻个狗洞都那么吃力啊？君桃练的是自卫杀敌之术，这钻洞并非君桃所擅长，那又怎么行？做我的贴身侍卫，怎么可以不会钻洞？君桃日后一定多加练习。好了，快点。好了，别说了，赶紧走吧，耽误了大事可就不好了。是。公主，公子，今天集市上多了好多卫兵啊，一定是因为知道父王今天要回来给祖母祝寿，所以这些卫兵都是来保护父王的。公子一定很开心吧？皇上去平城这么多年，还是第一次回来呢。嘘，现在大梁都已经降了大魏了，你要是再叫王上，会给父王带来灾祸的。是，魏帝带走了父王，名为邀请，实则软禁。不过好在啊，这一次堪放他回来给祖母祝寿，所以呢，我一定要好好表现，让父王和祖母开心。这坐天下的是皇上，打天下的却是将军。人人皆知天下是皇上的天下，却不知天下也是将军的天下。长乐，若你是将军，你愿驻守凉州还是主宰凉州？这两者有何不同？母亲的意思长乐实在不解。若是驻守凉州，却又得安分守己，心无旁骛，一举一动都有皇上的心腹监管。但若能主宰凉州，那么隐藏在凉州的财富皆归赤云家所有。隐藏的财富？母亲是指你表哥赤云南在北凉驻地发现了铁矿，若得此铁矿，赤云军称霸天下便指日可待。如此说来，长乐当然愿意掌管凉州，扬我李家声威。你身为女儿身尚且如此作想，更何况你大哥堂堂男儿了。只是凉州上有圣上关注，下有太守监管，表哥如何成事？河西王得到皇上恩准，即将返回凉州为母祝寿，
若河西王利用此机会联络旧臣，密谋造反，而你表哥平叛有功，以皇上的脾性，自然会命你表哥全权掌管凉州，以防后患。哎，客官，要灯笼吗？可是，又该如何让皇上相信这河西王与旧臣勾结，意图谋反呢？那就要看你大哥闵风怎么做了。母亲的意思是八个字，无中生有，瞒天过海。老板，老板，我订的孔明灯好了没有？哎，啊，公子，你来了。老板呢？老板有事出去了，我是新来的。赶紧的装车吧，很赶时间呢。哎，好嘞。小心点弄啊，这些东西都对我很重要，可不许弄坏了。公子放心，我们一定小心啊。嗯，都绑紧点啊。哎，麻利点。好。那谁让你如此无礼？你讲不讲道理啊？明明是我在救你啊！要不是我抱着你，你现在已经飞到天上去了。你这么在意，莫非你是个女的？竟敢对我们公子无礼！大胆！哇，你们这人怎么这么奇怪啊？我救了你，你非但不感谢我，还出手伤人，还找帮手，这什么风俗？谁要你救了？我自有本事下来，要你救管闲事？刚刚明明是我搂着你的腰。你还来？少爷，夫人催得急，赶路要紧的。今天算你运气好，我这个人心胸宽广，哪有你计较？别再让我看到你！别再让我看到你啊！陈哥，别玩了，我们走。一个男人还蛮相符。公子，没事吧？我们也该回去了。
被人发现就不好了。你呀，赶紧把东西送过去。哎，好嘞好嘞，公子慢走啊。将军，我们都准备好了，就等将军下令。北凉余孽意图造反，绞杀叛贼，一个不留。何齐王，王府已经到了。这想当年，何齐王也自命不凡，独霸凉州，可未成想，在我大魏铁骑的威风之下，只得俯首就擒，真是令人唏嘘啊。大魏铁骑固然厉害，但本王若当年固守不降，最多不过一死，又有何惧？只不过让大梁百姓遭受涂炭，本王于心不忍，甘愿放弃君位，拯救万千百姓，从未有过遗憾。倒是李大人，何出如此感慨？何齐王，下官是张掖的太守马军，在此恭迎何齐王，请。再说，不孝子，拜见母亲。起来吧，快起来吧。我的儿啊，日思夜念，总算是见到您了。快认不出来你了，父王，心儿好想念你啊。父王也想念心儿。让父王好好看看，真是我的好孩子。真没想到我们还要重逢的一天，我就是立刻死了，也安心了。Thank you.
路辛苦你护送，本王敬你一杯。这本是下官的职责，何西王无需多礼。请王祖母闭上眼睛，神神秘秘的，不许偷看哦。好，快出来。睁眼，放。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好，祝皇太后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何时宣好？回何西王，是新二公主为老夫人庆祝寿宴，放飞了孔明灯。两位大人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下官正有此命。胡说八道！
皇太后快走，皇府保不住了。不行，我要去救我父王。公主，薰儿，薰儿。跪下！何西王上跪天地，下跪苍生，却不跪无耻小人。是云南、李敏峰，分明是你们栽赃陷害，你们欺上瞒下，滥杀无辜，如此无耻行径，还有何颜面面对天下苍生？快死了，还那么多废话。堂堂河西王，可不是你这区区将军说杀就杀的，是吗？河西王意图谋反，被本将军识破，现应畏罪自杀。这是在河西王府缴获的。表弟，你可曾看到北凉公主啊？我的剑不杀女人。公主身上带着一块玉珏，那可是汉代明后卫子夫留下的传世玉珏。来之前，我母亲千叮万嘱，一定要找到。她相信，在这世上，除了长乐，没有人配得上这块玉珏。一个物件而已，这世上就没我赤云南得不到的东西。北凉王室一个不留。是。给我来。明叔他们先走，祖母年纪大了，跑不动了，会连累你们的。希儿要跟祖母在一起，
你是大梁王室唯一的血脉，你有责任要活下去。林叔，快保护公主离开。王太后，快快走吧，公主，走。祖母，答应祖母，不管遇到再大的困难，你都要努力活下去。祖母，还不快护送公主离开。祖母，公主龙凤之言，贵不可言，然是凶是吉，不可妄言。贼子竟敢残害忠良，你不怕遭天谴吗？少废话，老东西，公主在哪儿？你们休想找到公主。站！就是保护公主，我绝不能丢下公主。大梁已经亡了，已经没有什么公主了，你们赶紧离开，我留下来只会拖累你们，能活一个是一个。你干什么？不可以。公主，你一定要记住太后说的话，请你好好活下去。快！
卫子夫的传世玉诀交出来，我让你死得痛快点。王妃，有本事自己来拿。杀他！陈马军启奏陛下，本月十三，河西王回府为母祝寿，宴会之上，赤云大将军忽带兵杀入，诬称河西王谋反。赤云平日侵夺民田，鱼肉百姓，且曾偶得铁矿，秘而不报，有不臣之举。臣与河西王相约弹劾，未料事泄，河西王横遭此祸。臣一资料，性命难保，伏为陛下明辨忠奸，剪除贼子，臣马军绝笔。将军请。将军，下官等你多时了。原来马大人躲在这儿啊！将军说笑了，你我同朝为官，下官为何要躲将军？再说，下官一向洁身自好，只有奸佞小人才躲着下官。奸佞小人？你是在说本将军吗？将军这是不打自招啊！侵夺良田，撕开矿山，欺上瞒下，这不是奸佞小人是什么？马大人，你知道的太多了，放心去吧。马大人为平叛乱，被河西王杀死，本将军会如实向圣上禀明你的功绩。叛乱，烧杀抢掠，这些难民都逃往大魏来了。两方攻伐，受苦的永远是老百姓，受伤的是何人？为何不放难民进城？是南安王。杀无辜！无辜？他们可都是北凉叛贼，城下都是手无寸铁的老百姓，皇叔真的能下得了手吗？你怎么知道，在这些人中没有隐藏北凉的刺客奸细？与其滥杀无辜，宁死不惊。可是皇叔，你看看，
这还有孩子，你能忍心吗？宁可全部错杀，也不可放过你。将令在此，谁敢不从？杀！真的要与我作对，皇叔对不起，君儿别无选择，日后定向皇叔赔罪。开城门！陛下。天赋，不自觉能牵你相伴。